是别人有意无意，或者是恶意回报，统统要能忍受。很难呐、啊，不然我们的修学就全功尽弃，不能往生了，这个太可惜了啊！我们这一次既然求往生，求清净阿弥陀佛，接受阿弥陀佛亲自教诲，不忍怎么行呢？那这些恶人，我们是冤亲债主，这是冤的、啊、冤家对头啊！他为什么找我不找别人？他为什么回报我，障碍我？不去回报别人，障碍别人。我们要懂得三世因果。我过去生中，或者是无量劫前，曾经这样对过他。他今天遇到我了，来报复。果报啊，能想到这个，哎，业报还业报，算了，账清了，来生就不会有这个事情。要看破啊，就能忍了啊。那么还有一个提醒我们，佛说的菩萨是平等法，没有起心动念，起心动念就不平等了，分别执着也不平等了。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我不但要忍辱，我还要恭敬他。普贤菩萨誓愿呢，礼敬诸佛，称赞如来，广修供养，忏悔业障，我自己要修啊！啊，要把它看作佛。佛为什么干这个事？迷惑颠倒啊！他本来是佛，现在迷惑颠倒，总有一天他会清醒过来，他会成佛。那我们把它看作个糊涂佛，不能跟他计较。啊，他怎么样羞辱我，我都接受。啊，学者一生不跟人对立，啊，别人跟我对立，我们退让，让到底。啊，让过几次，大概业报就还掉了，他就不再找麻烦了。对人、对事、对物，啊，绝不对立，这帮助你成就啊。对立就是边界，啊，这个是重要的烦恼。啊，还有成见，我们自以为是的成见，有因上的成见，果上的成见。因上的成见叫戒取见，果上的成见叫见取见，这个都是障碍，都是烦恼习气。
啊，有成见就不能够接纳别人的劝导，不能接纳老师的教诲，啊，成见不能有。最后一个是邪见，所有一切错误的见解，统统要放下。见惑破了，正小乘须陀洹果，大乘初心位的菩萨，小学一年级，你是真正的佛弟子。啊，如果身见、边见就对立，没有放下，你是门外弟子，没有入门。那还是凡夫啊，跟佛结了个缘啊，真正成佛弟子就是圣人啊。如果这五种见惑放下了，真得大乘初心为菩萨，虽然没有出三界，他决定不堕三恶道，这叫位不退啊。小圣小小圣人的无我啊，《金刚经》上无我、无人、无众生、无寿者，四相立了破了，清净心现前了，是这么个境界。啊，这是好境界。我们今天走这个路走不通啊，烦恼断不掉，怎么办？念佛。别人回报我、侮辱我、啊羞辱我、陷害我，念阿弥陀佛。啊，通通回归到阿弥陀佛，把他看作阿弥陀佛。他本来是阿弥陀佛，心就平静，啊，气就消掉了，啊，我们就能恢复正常，啊，就能如理如法走在道上，在菩提道上，没有走偏，没有走邪，这比什么都重要。修行要从这里开始啊，自身遇到困难要能够忍啊，外面来的这些烦恼也都要忍啊，总要让自己二六十种不生烦恼，没有怨恨，只有阿弥陀佛。前面你看到的是极乐世界啊，是阿弥陀佛在极乐世界讲经教学教化众生，我们要常常看这个图啊。后面这张图就是极乐世界描绘的这个图像啊，它太好了，画不出来，所以不能设色，白描啊，白描就是它好到极处，没办法画出来啊。第一变相图用着色啊，看得非常逼真啊。对于羞辱我们自身，羞辱我们的父母，羞辱我们的师长，甚至于不信佛的回谤佛教，连阿弥陀佛他也回谤，通通都要能忍。那他讨厌，
不愿意听到阿弥陀佛声音，我们就默念不出声啊，不惹他生气，这就好啊。啊，我们自己不生嗔恚，心平气和，正是在考试我们，我们的忍辱到什么样的程度。没有这个考试，你怎么知道你忍辱功夫不错？所以是好事，不是坏事啊！不通过考试，过不了关的，这都是来考试的。